我是金志文，我来自东北吉林，我现在漂泊在北京，是一名编曲。这是我的女朋友金兰。金兰，哎，好。我跟我女朋友是在朋友的聚会上遇见的，还记得我冲到台上唱了一首歌，她就不停地追我。她追求我，是她先追求的我。俩在一起8年了。那在北京应该挺难的吧？特别不容易，压力很大。他的生活里边除了工作就是工作，经常熬夜，特别辛苦。我觉得更辛苦的是他，这样死心塌地的在我的身边，我非常的感动。8年来，我做的最不好的事情就是我不够浪漫。我今天来到这个舞台，就是想要做一件我觉得最浪漫的事情。我希望我的歌声能让导师转身。我现在紧张的不得了。金志文，你要加油！春天走来，你在秋天说要分开。男的吗？奶茶的。男的。说好不为你忧伤。不错。但心情怎会无恙？为何会是这样？在我心中深藏着你。想要问你想不想陪我到地老天荒？如果爱情这样忧伤，为何不让我分享？日夜都问你也不回答，怎么你会变这样？想要问问你敢不敢，像你说过那样的爱我。想要问问你敢不敢，像我这样为爱痴狂。想要问问你敢不敢，像